我真的很惭愧，但是我真的好想你啊！我真的好想你。肖照，这是喝多了吧？ 小赵，你在哪儿呢？你是不是喝多了？明晓，是我，听着。小赵他喝多了，然后又哭又闹，一直在喊你的名字。前面他趁我不注意的时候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你得接呀。我就帮他给撤回了。我想你们都已经分手了，这么晚了，就不打扰你了。哎，我都替他丢人。你们在哪儿呢？现在？ 喝这么多，能不能拦着他点儿啊？我也想拦，拦不住啊。他说他心里苦，说对不起你，就一直灌自己。嗯。哎，乔乔，哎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啊？你多大的人了，为什么不能让人省点心啊？把自己灌这么多，赶紧跟我走。我没喝多啊，乔乔。 你来了，我开心。我真的很惭愧，我对不起你。但是我真的很爱你啊，乔乔。我把嘴闭上，这么多人呢，喊什么喊？回去再说。哎，那不是你朋友吗？是吗？能不能行？乔乔，怎么了？身体不舒服啊？ 喝多了，酒量不行，酒量不行，不可能吧？我都没见他醉过。哎，你朋友在叫你呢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大家。 好疼啊，乔乔！别跟我装了。我，哎，乔乔，我没演啊，我，哎，乔乔，我错了，你别生我气啊，好吧？啊，装醉骗我的关心，可以啊，你肖照，你也是当影帝的料啊？别！ 乔乔，我错了，我知道我不应该骗你，但是乔乔，我真的没有别的办法了，我这不是病急乱投医吗？我的本意不是为了要骗你，我就是想挽回你啊！你本意不坏，我也生气了。不是，乔乔，哎，你看这事儿弄的。穆老师，你不是一直是一个很谨慎、很正直的人吗？ 怎么会帮肖照做这种事情？这不是助纣为虐吗？我不是和肖照一样吗？病急乱投医。